今天我们来吃卷齿糖，把这个蓝色的打开。这里边是彩虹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银色是什么？小雨伞巧克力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眼珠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KT 猫巧克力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小葡萄。